你好，欢迎收看11月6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吕慧。第一届花莲美学节6号上午是在文创园区的第11栋草地开幕，以石头串联活动主题，分成沿路的推理、田野搜查线，还有群石博物、全能鉴赏王两个展览，直起展出到11月21号，欢迎民众可以前往花创园区来参观欣赏。第一年登场的花莲美学节，以石头串联起全新的视觉设计、经典的奇石鉴赏，还有6、7日两日限定的石头运动会。6日上午在花莲文化创意产业园区第11栋草地举行开幕。透过这些竞赛的目的是让不懂的社会大众了解我们竞赛的项目，我们裁判想要了解的重点到底是什么？什么叫情境布置？什么叫石种？然后这一些的细节的内容，当你了解了之后，社会大众就可以踏进实力的门，那这是我们最重要的目的。所以第一场的石头运动会的竞赛，在昨天激烈的厮杀已经完成了，等一下会公布结果。那今天下午我们也用石头作为元素，在我们文创园区设计了5个游戏的单元，让更多的人透过游戏来了解石头，以后来到花莲或去到各地，就不要只是轻轻弹捡一个你也不能带走的石头。石头的世界非常的多元，也非常有的特色。那希望透过这个过程当中持续的去推广，那也将这个美学花莲的特色，然后能够带给更多的人。那这是今天我们主办的最主要的目的。包含沿路的推理、花莲美学节之田野搜查线，以及群石博物、花莲美学节之全能鉴赏王。两个展览分别在第11栋展开，群石博物也同时公布金银铜和总冠军作品，即起展出至11月21日，欢迎民众前往参观欣赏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